各位老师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今天早上呢，我们颁了很多的奖项，有我们成绩优良的，还有整洁比赛，还有 ZHMC， 还有马术哦，马上英姿好棒哦，很多奖项同学都展现了自己的才华。那还有一个我们高三中班郑浩文同学，他呢参加了台北市教育局跟 ICRT 主办的这样的一个英语创意比赛，就是 YouTuber 获得第一名，非常非常的难得，很棒。教育局宗教科科长打电话给校长说，有记者要采访哦，哇，实在太厉害了，很难得。好，开学至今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我们很多的活动都暂停。哇，校长好心疼哦，你高二的婢女，校长希望能够有一天早日的可以举行，让同学们有一个很好的回忆。也期盼疫情早日结束，恢复往日的作息。另外，校长每天看到同学气质非常非常的好，谦卑有礼，又落落大方，又能遵守学校的规定，校园充满了祥和。因为我们是友善校园，对吗？校长很欣慰又很高兴。还有大家戴口罩很辛苦，但想到可以保护自己也可以保护别人，就觉得很值得，对吗？最后祝福我们高三同学每个人都可以考上自己理想的大学，也祝福我们高二同学婢女可以成行。最后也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。各位同学大家早，如果你还在睡觉的，麻烦请你把眼睛耳朵张开来，仔细听清楚以下学校规范，避免你误触规定遭受到惩处。第一点，本校校园厕所非无性别厕所，为避免师生不慎误触性平法规，严禁师生进入非个人性别之厕所，如因个人身心倾向因素，请至学务处报备，亦核准后方可进入，违者依学生奖惩办法议处，并移送本校性别平等委员会针对行为进行调查。第二点，由于本校校园空间有限，时有同学于厕所内聚众聊天玩耍，在此提醒同学，厕所是上厕所的地方，请勿占据造成他人不便，违者至教官室、国中生教办公室或学务处实施爱校服务。第三点，为避免手机造成同学长期的腹痛，自即日起而后同学上课时间上厕所，一律向授课老师报备同意后，并将身上的手机缴至授课讲桌，方可离开教室上厕所。上完厕所回教室后，再向授课老师报备取回，违者送本校奖惩委员会议处。第四点，为确保同学身体健康，请同学勿于校内外吸食香烟或电子烟，违者将依本校奖惩办法第十条第十六项，吸烟含电子烟或经烟测确定吸烟者，喝酒、吃槟榔、博弈等者，记大过一次，并知会家长共同管教。与吸烟者同聚一处，明知同学违反校规未检举亦未离开者，一并检送奖惩委员会议处。第五点，严禁同学于校内对其他学生做出任何的挑衅、威胁或欺侮之行为，违者依学生奖惩办法第十条第八项，有威胁、恐吓、勒索行为者，记大过以上之惩处。最后一点，男女交往为学习成长过程中的一环，往往同学对异性的交往都带有无限的想象与憧憬，相对的，同学在课业心有余力，彼此心伴相随，
亲涉之恋之时，请切记谨遵本校奖惩办法第十条第二十项，男女生交往有肢体接触之事实者，记过一次，并知会家长共同管教。颁奖颁发本校高中部108学年度第二学期高二优良同学，二年中班郭少安，二年校班谢振祥，二年人班高崇凯，二年二班陈新云，二年新班徐丽，二年一班郭和才，二年合班何欢，二年平班谢承恩，二年智班周胜祥，二年永班陈佑维，二年成班王柏林，二年正班黄道成，二年轻班吕成峰。恭请校长颁奖。Thank you.
影美奖二年中班郭玉伦、郑乃荣、周雨涵、于洪宽、黄千硕、邱玉欣、苏之毅、吕仲浩、刘以鹏、吴成豪、骆以轩、周国汉、彭博翔、欧阳轩。二年校班王明杰、陈志汉、郑少夫、陆品瑜、郑玉琪、洪若雅、谢彩珍、王林慧、郭玉良、蔡鼎奇、王伯成、王念荣、陈延柔、陈心妮、苏博伟。二年人班罗胜浩、吴新成、高崇凯、陈怀恩、王友彤、魏慈轩、洪宇哲、宋云勋、李宇航、张家硕。二年班杨芊芊、王雅歌、曲志柔、蔡爱玲、黄元成、柯义安、蔡宜倩、沈君瑞、于廷威、李威可、陈宏佑、黄之毅、戴宇辰、严伟宏、尤祥瑜、杨佑恒。二年信班徐立、张秉成。二年航班李云珍、蔡昭仪。二年友班林延云、郭玉伦。二年勤班刘依颖、赖品君、吴宇辰。恭请校长颁奖。放胸前，想到哪里？这节目来拍拍照。